刷总是说不完，歌词被听错，曲婉婷好无奈。凭借一首《我的歌声》里，曲婉婷也算火了一把，但歌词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却屡屡被人听差，觉得是你存在我婶婶的脑海里，更有甚至直接给曲婉婷起了个婶婶的外号。对于如此炯炯有神的称号，曲婉婷只能表示很无奈。就是大家自娱自乐吧，我之所以没有写成婶婶，是因为有就是有他的原因的，但是大家觉得很开心，自娱自乐，我觉得我可以接受。各分天综合报道。